放点香菜根上，哎呦，小心把你烫死！说对的，不着，家里看了，你都得看上，你看上，你看人家包牌吧，你看看了，我都做不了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太惨了，哦，这一辈子做饭这个年，我跟你说，咱这边咱说话了，啥都没去烫上过，就一个鸽子去吃上，长相没去烫上，皮肤满脸的疙瘩，皮肤嘛也好着呢，唱歌唱的做嗓子，看不会唱歌不会跳舞，啥都没去烫，人家就中战，人家就中战了。上房子那边也是动不了。我在你按摩，你按啊？这就是你按的，我按还好，一按我就承受。我是话错在舌，哎呦我的妈！手在对错。像门口大夫啊，治啥坏，修啥屁。说到心里，就是的，10个娃娃深沉中间的白脸汉。把你给人补点鸡皮。你看你那个人像的，黑心一点，像不像点像的？今天我们吃个什么？就把菌拿出来干什么？肚菌汤。就是这怎么洗肚子啊？跟肥肠差不多，放点面粉，放点盐，放点盐啊，把那粘液抓干净，是不是？对，洗上2遍，清水掏干净啊。来，放上前面。这种脏活累完全得我干哦。我是你信你是大叔，我知道了。你先把外面洗干净，再翻过来洗里面。这味道。我的脖子疼了。我的脖子。好这味儿。你们要不要这么？机器人离下的感觉，我可不敢吃。让我就在想，你能吃下去吗？那个吃的时候就跟那做吃食一样。我说不喝，你知道吗？我嗓子也欠着皮。哎呀，这个来送啊！我这上级派来折磨我来。洗干净好吧？我看通知又要做核酸了，从21号到24号。我到我老家住了1天，我老家今年单元说。我终于相信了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你真是个毒啊！走哪儿送哪儿。我给大家说一下，拿温水泡这个菌啊，把这菌泡干，然后一会儿洗干净，再泡一遍，这汤就能用。把肚子翻过来，里面的这些脂肪的皮全部剪干净。第3遍面粉、白醋和盐，对，里面的东西剪干净以后再洗，一会儿还要开水过一遍。对，老规矩啊，凉水下锅，葱姜、白酒3件套。这开锅打完浮沫以后要煮到啥程度啊？5分钟。焯开了以后把肚子切开，然后再洗是吧？对，再洗一遍。切成长条。当归、肉蔻、草果，这里面是花椒和2个八角，然后葱姜，就这么多，是吧？啊，这很简单嘛。哎呀，我把你这那是不是很简单？找媳妇也觉得很简单，我觉得很简单。不是一回事儿，怎么不是一回事？这是定量，找媳妇是一个变量，你知道吗？它有很多不确定的因素在里头。这矛盾有确定，也是做饭也是一模一样的。做饭你只要一样的食材，每个人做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你只要不出太大的偏差，他就能吃。那是不一样，能吃肯定吃，猪也能吃。你跟全白菜，那找媳妇不是一样吗？那找谁不是找都能找，那你过日子怎么办？你说是不是？那不得找一个称心如意的吗？携手走过后半生，是不是？那还把反驳？你看看，你要是真的反驳我，就证明你的3观有问题。我跟你说 KO。把反驳把反。你看我憋了好几天了。我跟你说，那天有个记者采访我啊，你这辈子结完婚以后最大的后悔是啥？行了，我知道，不用说，就是因为有了我。你看，你会抢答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就是嘴上的贱。答对了，是吧？
没我的话就是一个孤寡老人，孤寡一天的。吃饭我脑子死没了，这次把我翻过来，我就想着怎么样找理把我在这儿说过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天秤座这就是无理要找3分。天秤座的人非常善良。行了，哪个星座的人不善良？这话说的是你不是？看星座，我狮子。你看狮子就不善良，狮子怎么不善良？狮子就不善良。天哪！我也是狮子座，就是呀。所以说我老在家里老受欺负啊。你还受欺负？你是家里的霸王，你还受欺负？对，我也赞成这个。大清早起来就开始唠叨。把这个泡和菌菇的这个汤过滤掉，杂质过滤掉，倒进去，放点料酒，然后盖盖压呗，25分钟是吧？对，把这个洗好的这个菇放进去，再冻一冻。再冻多长时间？冻上10分钟，就放点盐。好了，这就好了。找个毛肚，这是毛肚，这是猪。猪你的肚子，天哪！胡说八道一天。秒怂。哎，那跑那就穿吧，天哪！香子，放点香菜根香，小心把你烤死。哦，有牙切齿的。我烫死我了。